小伙伴们，在最近的剧情中，宁天冲为了保护楚星云，正面和武进血对抗。大家是不是和大风一样，很羡慕楚星云有这样一位涅槃境高手守护？说起楚星云啊，不仅运气好，收买人心也是一流的。刚开局的时候，为了争夺炎心果，炎毒上门挑衅，亲眼目睹楚星云用毒魂香几秒内杀害对手。知道楚星云对毒物颇有见解，自己身中安然血毒，不得不和楚星云达成约定，成为楚家的奴仆。炎毒用毒十分精妙，是楚星云身边重要的帮手之一。西风城城主顾青山是楚星云招揽的第2位得力帮手。起初顾青山也对楚星云嗤之以鼻，不过楚星云自称有让他突破的办法，要求是顾青山成为楚家克星，为期10年。楚星云当场给顾青山一本功法，可以助他收敛煞气。后来顾青山急于求成，走火入魔，也是被楚星云救下。其他经常出现在楚星云身边的就是秦雨嫣和洛兰了。楚星云一开始和秦雨嫣是利益捆绑，后来因为楚星云帮助雨嫣救治父亲，脱离秦家2叔的魔爪，两人的关系得以更进一步，堪称知己。洛兰自不必说，是楚星云帮助洛兰修炼突破，屡次救助洛兰，两人也是一起出生入死的情谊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羡慕楚星云身边的小帮手吗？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吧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